因为我最担心的就是说我要是留在那边一说话的话，你几个就一帮腔，我怎么办呢？你说怎么办？小叶，丈母娘这关你过得去吗？这个问题现在卡在丈母娘这儿了，今天丈母娘也来了，我们有请这位妈妈登场。您好，您请坐。咱问问题啊，单刀直入。好。不到插门，不到您家去过，这婚能不能结？不能。有请徐伟老师登场。徐老师好。好，大家好。我在台下观察这段时间啊，我明显感觉到场上的气场一边倒啊，我们小叶的气场太弱，就捂着脸在那儿不说话是吧，一直保持这个姿势。哎，最后被逼急了，说我有一条件，把我妈也带了，千万别带了，带来你还能受得了。所以回到我们根本哈，我觉得为什么在恋爱的时候亲亲密密的，但一谈到婚姻就磕磕绊绊。其实我们不应该质疑这份爱情，但质疑的是有人想用爱的裹挟来换取更多的话语权和控制权。